喷推特面书及媒体双重标准蹲马，他们应该读完接下来那句。吓死人了，丁丁果然是马不知脸长，结果被网民狂轰不追求权威。那你的后门相位是如何策谋得来的？做叛徒夺权时又不见你这样讲，这种仁义道德的话出自在你的口，真够恶心。为了不再被人民讨厌自己，丁丁今晚正式放话了。较早前，法国总统马克龙称要制定更严厉法律对付该国的伊斯兰分离主义，结果此番话引起穆斯林世界反弹。在昨晚29日，大马前首相敦马哈迪的日推特上回应马克龙的言论，更声称穆斯林应以牙还牙对待法国人。结果马哈迪的这番言论随即引来国际的关注，世界各地的领袖也借机批评马哈迪。随后推特主动删除马哈迪这则推文，还附上声明注明这则推文违反推特的规则。事后甚至连法国数码事务部长也推文表示，他已要求推特立即暂停马哈迪的推特账号，否则推特是帮忙宣扬敦马的主意。由于自己的言论受到国际媒体关注，更引来网民的讨伐后，今天马哈迪再度在其部落格撰文狠批面子书与推特，同时也批评多家媒体指自己昨日的言论遭扭曲和断章取义。他指出在还没读完文章就恶意曲解的行径令人恶心的，而许多媒体也一起刊载出这类扭曲原意的报道。他说那些人只看到第12段穆斯林有权生气并杀害百万法国人这段罢了，然而他们却停留在这一段，说我在提倡报复法国人。敦马直言他们应该读完整篇文章，尤其是接下来那一句，但穆斯林并没采用以眼还眼的法律，穆斯林没有，法国人也不应该，相反的，法国人应该教他们的人尊重他人感受。此外马哈迪也透露目前面子书及推特已亲自联系他，要他删掉引发争议的贴文。但是敦马已尝试向对方解释但仍然不果。面子书和推特要求我的账户管理人删掉贴文，我无法做些什么。随后马哈迪也借机嘲讽只号称提倡言论自由的面子书和推特抱持双重标准，没有给他解释及捍卫立场的机会。这就是他们的言论自由了。另一方面他们为那些刊登冒犯先知穆罕默德的漫画者辩护，并以言论自由为名要求所有穆斯林忍气吞声。另一方面他们也刻意删除了穆斯林过去从未因待遇不公而寻求报复的这段说法。我要求法国解释及劝告他们的人民必须保持敏感尊重他人的信仰的段落也被忽视了。